台北有芒果冰，新竹则有凤梨冰。新竹的冰王是一家传承47年的老字号冰店，他们选用关庙凤梨做成凤梨冰，果香浓郁，酸酸甜甜，还吃得到凤梨果肉，一天能够热卖上千份，让老店一路从路边摊到现在变成了5层楼的大店面。新竹地区共有3家店面，是外地人由新竹必吃的店。爱良心，赚钱才记会掉，良心上重要。爱有良心，咱赚钱啊良心才记会掉。我只跟我儿子交代这些。良心两个字不只是老店的基因理念，也是第一代老板娘陈美珠要儿子铭记在心的家训。简单的凤梨冰对陈美珠来说是养活一家子的生计，对新竹的在地人来说有着童年的回忆。从小时候家人就有带我们过来，公司应该不在这边的，对，是在一个小巷子里面。以前在那个巷子那边就开始吃了。巷子那边是什么样的那个情景？就可能没有像位置也没现在这么多，还在巷子里面，但是味道还是一样棒。47个年头，凤梨果香滋味不变，也让老店一路从路边摊2平小店，一直到现在5层楼的店面，选材是一大关键。我做这么多年来的话，就是你好的食材给你的话，你就试一下去用心去干。水分甜度绝佳的关庙凤梨，机器切成细丝，不同于部分店家简单腌制，这的凤梨果肉都得透过蒸汽锅的高温煮制，释放香气。像用腌制的跟用煮的，刚五差，味道差很多。差多了，不，这让它就是味道没有那么香，这是天然的香味。不加一滴水的凤梨果肉，蒸汽锅的高温催化，色泽也更加金黄。避免果肉氧化变色，下糖的时间点由温度来决定。为了要保持颜色，要争取时间啊，大概温度到达大概90度的时候，我们就要下糖，把它密住，颜色它才呈现出来，就会像我身上颜色一样，呈现金黄色的。时间、温度、糖量精准掌控，陈美珠说是经过半年的摸索。我操作的最开心哦，口味一直自己慢慢调，你口味一定要慢慢自己调。不到10分钟的时间，金黄发亮的凤梨果肉浓而不烂，果肉澎湃。相较于现在有机器代劳，回想起早年的手工切制，陈美珠有感而发。切的时候会哭哦，切的时候哈，因为我这个手都是会摸在这个凤梨嘛，啊，这个凤梨很硬，这个手指嘛啊都会流血。从前就是这样削啊，从前就是这样削啊。削还是要继续削？要。我们就是这样子做啊，一次切200-300斤的凤梨，切成薄片，切成丝条，凤梨咬手边切边哭，眼泪只能往肚子里吞。为了养活一家子，生意还是得做。粉条、粉圆，还有那个绿豆。不只有传统的凤梨冰，创意水果刨冰，一天就能热卖上千份。酸甜草莓和炼乳的草莓凤梨冰，叠上大块芒果和奶水的芒果凤梨冰，绿豆米苔木，以8种配料加上布丁组合而成超澎湃的综合冰，都能吃得到凤梨的酸甜好滋味。好像味道比较浓，但是还不会，就是不会有那种罐头很甜的那种味道。它有果肉口感啊，对，然后酸酸甜甜的，蛮爽口的。其实外面一般的话都会，就是糖会比较多，就是感觉很像，不会形容，就是感觉一般的糖类这样子而已。可是它的凤梨啊，会回甘，口感上蛮赞的。另外还有选用藤子关西2年以上的老仙草制作而成的仙草冰，香气浓郁，滑溜爽口，搭配奶精画龙点睛。他为了不能吃冰的女性顾客准备的不加冰版本，而为了响应抢救胶农，还特别推出了香蕉巧克力牛奶冰，登上人气排行榜。
4年前老店搬迁，进驻5楼的独栋店面，不只是有电梯，还摆设了游乐器材，让顾客边吃边玩，还能消耗卡路里。